该是个梦吧。和他一起走过的那条路如旧，然而我们在一起的那些时间应该是个梦吧。爱，始终相信着人们想陪着爱情一直走到尽头，那份心情应该也只是梦中看到的彩虹吧。我又走在和他一起走过的路，虽然人们很容易抛弃爱情，但一起度过的时间还留在现实的风气中，从愚蠢的记忆中涌现，如同真实般历历在目。走出去，我不知道走这条路通向哪里，却希望这条路可以向它靠近。人和爱都逐渐离开，当时间让人渐渐忘却，当在一起的回忆也开始模糊时，曾走过的那条路最终只会变成一个梦境。